酒席中盛宣，皮肤白皙美艳，打开这间留言口后只为他看一眼，你送大轮代言，我劝你收了脸，你先说清正主先留几层层高垫，姐姐专辑概念，先锋身口前沿，随便一句话人咬坏无数产业链，你问你手出圈，真是没见过世面，有这功夫赶紧看看你正主微博里面，姐姐实力演员，你装瞎看不见，电影话剧现场演绎都是满分表演，你该黑没亮点，我看你要翻转，管好你正主别出来勾兑留人现眼，姐姐完美声线不止音域底线，转眼一公园黑嗓可以随时上线，你说高音不见真是天真烂漫，转头正主假唱电影热搜都在前面，算计很多问号，昨天找点事儿赶紧等我找到新角度，我算出新视角，算计急得跳脚，不知如何是好，只会复制粘贴完事撒腿就跑，今天学会一个字，明天总上一词，见我扎人无数 iPhone 十四点无知，小熊都会翻字典，你会整一个词，不叫托班认真听讲题码，还会说点词，不是没背几首句子也读不懂，干叽叽喳喳活得到底像个瓮手，没事你多扭扭腰，美的不是闪腰，起火攻击气急败坏，那你不受报销，我姐出身白面大，你比也比不上，大妈精神有钱给你